这是一台16年的艾瑞泽5，现在行驶了125000公里。然后这个车有反馈的话是底盘异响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走那种坑坑洼洼的时候，底下咚咚咚咚咚咚的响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左右打方向盘的时候，它也响。然后我们现在来试一下了，看看是什么问题。先带你们听一下，已经出现声音了这。跟打鼓一样的下面，然后还有左右摇晃方向盘的时候，一摇晃咚咚咚咚咚咚的响，看到没有？过坑路的话，它也是咚咚咚的响，很松散的。这样响的话，一般的话就是平安发出来的，平安、黄金杆、拉杆发出来的一个声音了。等会儿听一下。把它拉一下，看是不是有间隙啊？如果说走平路的话，响的话一般是减震器；走烂路左右崴的时候响的话，一般是平安胶套啊。它这个声音很清脆，一般的话就是平安螺丝，然后那个很闷的，像打鼓一样的声音。它的话一般的话就是平安胶套响，这种很清脆的声音的话，一般就是平安吊杆响了，吊杆发出来的声音。等会儿回去听起来看一下，开起来的话很松散，不紧实。然后感觉车子在散架一样的感觉，小问题，很小的一个问题，但是开起来很不舒服，开起来非常不舒服，感觉车子在垮的一样的。其实这是一个小问题，换2个吊杆球头就行了。一过去就咚咚咚咚咚咚晃了响，看到没？现在回去顶下来试一下，看什么响声呢？现在这个车是吊起来了，就是这个吊杆晃了，就这一边一根坏了，摇晃的话呢很大的间隙，看到没有？所以说只需要更换这个吊杆就行了。就这个的材料费62块钱一根呢，安装上去就可以了。装的话把轮胎拆下来安装啊。现在这个车是换好了，看到没有？过这种坑坑洼洼的路面它就没有声音了，摇晃也没有声音了，就是那个拉杆不行了，坏了。现在换完就解决了，看到没有？非常小的一个问题啊！125000公里的艾瑞泽5啊，方向盘都爆浆了，看到没？质量还可以，小小的一个问题，几十块钱解决了。这现在没有声音了，这好了的，好了。你们车子也没有各种各样的异响啊，也可以在评论区聊一聊。